今天来到志同，帮一个房轩姐妹装联动式的火灾警报器啊，等一下就把这个过程拍给大家看。有对联动式警报器有兴趣的都可以参考。那我们这一次的是永阳的，那跟大家讲，除了联动式的火灾警报器，它有很多的品牌。我自己知道的话，就有那个红利的，也有联动式的，然后Panasonic 的国际的也有联动式的。以前我们中华路斗六中华路的联动式的是那个日本的品牌，是 Hitachi 的，是这样念吗？我也不知道。摕两领我穿咧，啊头顶爱写迄个写啥物意？意来嘿对，安尼就好过啊。这个叫资讯通讯模组，那这个是连家里的 WiFi 机，然后如果说有火灾发生，它会直接将讯号传到你的手机。那这个也要下载 LINE 的一些资讯。这边有4颗电池，4颗电池预备的。那我们等一下就会安装。那这边还会有我们安装的一些设备。这个是3M 的，你看你是要装在墙壁或者是装在天花板都可以。我们现在每一颗都来做一下测试我们就把它装上去。这个是母机，哇，母机大家看，母机它有2个电池，一般我们的警报器它是独立式的，那我们现在装的这个是联动式的。联动式它有的差别就是，你今天火灾发生在1楼，可是你人在3楼，3楼的火灾警报器也会叫。现在跟大家解释一下说，我们为什么要装这个火灾警报器这装火灾警报器最简单的就是说，火灾发生你会知道，这个叫及时发报及时反应，可以及时去做逃生的动作这些就是让大家会有时间去做应变。我们现在已经装2、4、6、8、9、10，还有3颗，我们等一下装，把电池安装完毕，等一下就可以准备去做测试的动作。那这边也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我们现在人在赤桶这边赤桶也发生过很多的死亡案例那我们先不要讲死亡案例，我们讲比较有趣的好了之前有发生过一个案例，就是有一个阿伯他们家发生火灾，然后他都不知道为什么？因为他们家2楼起火了，他都不知道。2楼起火不知道，后来是民众进去跟他讲说：“恁家2楼咧庆烟呢，咧火甲烟拢走出来呢。”结果后来他们刚好在吃饭，他们冲上去2楼，已经火势很大了，没有办法去做扑灭了。后来他自己在那边讲说：“难怪他吃饭的时候一直听到鸟在叫，啾啾啾啾的在叫。为什么会听到？因为他们有装火灾警报器，他们的火灾警报器是没有人语广播的，所以只会哔哔叫而已。他还以为是什么暗公叫在叫。所以警报器有很多的知识，希望可以提供给大家啦。今天我们就借由安装火灾警报器的这个状况，我们就跟大家一起分享。那我们现在总共1、2、3、2、4、6、8、10、12、13，好，现在13颗，测试一下看是不是全部都正常。那我们就会按这个母机按下去，它就会全部一起测试。通讯测试中，1楼前店面通讯测试正常，1楼客厅通讯测试正常，1楼厨房通讯测试正常，1楼厨房通讯测试正常，2楼前备区通讯测试正常，2楼后吸收通讯测试正常，3楼前主卧通讯测试正常，3楼前合室通讯测试正常。3楼后房间通讯测试正常，4楼前备区通讯测试正常，4楼前包修通讯测试正常，4楼后
通讯测试正常。资讯通报模组通讯测试异常。这个资讯通报模组还没有装啊，所以异常。厨房、客厅，然后这一颗应该是店面，对哦。我们1楼会装4个地方，会装4颗。那这个前店面的部分我们就先装。那我们在安装警报器的部分有几个方式，这个是那个厂商附赠给我们的，这个是3M的泡棉胶，然后这个是我们的挂钩的部分。那跟大家讲大家就让大家有一个参考依据。你今天如果不想要连在警报器上面的话，连在警报器，一般我们会有2个部分，2个方法，一个是装在天花板，然后一个是装在那个墙壁。那装在天花板的话，就是我们的泡棉胶连在助警器的背后，然后直接连在天花板。那另外还有一个方法就是你的泡棉胶连我们的挂钩之后连在墙壁上，我们的助警器再挂上去，这样也可以。这样也可以。那等一下我们要安装这个部分是我自己比较习惯做的，就是刚好这个墙壁它有地方可以锁螺丝上去。大家有看到，今麦个有看到。底下锁螺丝上去。那原则上我们会螺丝锁上去之后，助警器装上去，这样子也是一个方法。那我会比较喜欢用锁上去，是因为锁上去基本上是不会掉下来，但是如果用粘的，它会有曾经遇过状况，就是墙壁可能没有那么干净，然后粘性没那么好，粘一粘它又掉下来，那你就要重新再安装一次。好，那我们现在过去来锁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有点那一个好像有一个梯子，这个吗？这个吗？对。有，好，这个可以，好，谢谢，这样就可以了。我就这样子，好，可以所以我们等一下就是用锁的锁上去。那原则上的位置就是天花板下来大概50公分啊，这个是法规规定啊，但是以现在一些文献的记载不一定说是这样子是最好。其实你如果装不要太夸张的，原则上探测器都探测得到。好，那这样子我们就装上去了。我们等一下再把助警器锁上去就可以了。这个是我们的1楼的前店面，然后我们就给它放上去就可以了。这样子就可以了。那我们可能就之后我们再写一个日期，安装的日期就可以了。后尾入境好啊，叫伊介绍一下啊，介绍多一个内衫较好穿。这个我无啥会晓用。这天花板是装潢的嘛？西装盖板。西装盖板敢做会起哩？对啊，你要哪个你讲，你甲讲啊啦。安尼好，差不多这附近吧，这附近就会使啊。你这2空，来，搁一条哩。无啥好做，你安尼 OK 吗 ？OK 啦，你 OK，你摕袂落来啊。好。灶骹用料的哦。拢会使。灶骹用料的，一个放咧加速炉头顶，一个放这边。定定好哦。无迄真热的，真热的袂好。我是定定炒哦。真热的伊是足烧的才会好啊。伊有2粒啊。我摕。好。无因为，等下甲做伙伊会全部会叫啦。你有了无？免去迄位。迄个毋免，你用挂钩的。用啊。因为迄是。袂凉。大边。大边较袂凉，是无？迄油菜较袂掉。好。
是啊。这是啊，我你爱较我白些嘿。迄拢念袂掉，念了拢足久诶。哎呦，来，第一台出来，阮着打，迄阵好。好，外口遐，安尼我外口倒看觅咧。外口的 WiFi 机分享出来吗？这里的 WiFi 在哪里？电脑旁边。电脑。线启动，我来看一下。好来，我看一下好啊，我确定一下。啊，甲 WiFi 甲处理你咧看会使无？哎对。那一颗，啊有那一颗是2楼新增，2楼一粒是叫，一粒是装咧前 A 加前 B。前 B，嘿对。啊前 B 这是个前 B 是伫遮。哦。好歹伫遮还是伫遮？你感觉？哪一颗？母鸡哦，比较久诶。我遐有一个迄种挂钩，可以试看看。我就是囥遮无。好啊。我就楼梯来，啊你摕一个布我甲小甲切者。好 ，OK。啊这嘛。温度是这个较悬，温度是这个较悬。你这里访问你今天983菜。这种的装应该落袂落来啊。试看觅咧。好啊，先放边啊。啊，等下就4楼迄粒迄3粒装好，啊，咱就来测试。啊。安尼是安怎装？这样我毋知听连起毋知诶。我感觉敢若无改变，对无？对啊，我是惊会落落来。所以就用拉绳的方式。啊，无你有讲要伫咧倒，啊，我叫水电来帮咱。通讯测试中。看伊的1楼前店面通讯测试正常。1楼客厅通讯测试正常。1楼厨房通讯测试正常。1楼厨房通讯测试正常。2楼前 A 区通讯测试正常。2楼后 C 区通讯测试正常。3楼前主卧通讯测试正常。3楼前合室通讯测试正常。主卧合适啊，通讯测试间。正常。4楼前 A 区通讯测试正常。那练得对啊。4楼前 B 区通讯测试正常。4楼后 C 区通讯测试正常。资讯通道模组通讯测试正常。毋过伊即马表示伊有接到楼骹的 WiFi。伊有接到资讯通报模组，但是我毋知资讯通报模组啥伊无连你的手机啊。嘿。所以目前你如果说单独警报器连线，它是有连到，可是资讯通报模组它没有送讯号给你。等一下测试一下那个我们的资讯通报模组现在的功能是不是正常？那我们就是用4楼这个是 B 区，我们把它做一个火警的测试。
我们用这样子的方式去测试说，它第一个联动式的火灾警报器它没有互相联动。刚刚有看到它已经有联动，它现在已经有讯息跑到手机里面，有2则讯息，大家可以看一下。我有看这，有2则讯息，一则讯息就是那个4楼前 B 区的部分它有4楼前 B 区的部分它有火警讯号的产生。那另外在下面这个就是说，它已经火警的讯号已经解除了，所以刚刚大概按查几秒，5秒、10秒、5秒内5秒、10秒，它就有了通报的讯息。对啊，今天大概我们测试的状况，它连线的距离目前都还蛮 OK 的。